在阿基师的新闻当中之后呢，我们来看这个王建民，你会立刻想到王建民也沦陷过。不过这则新闻不是要告诉你这个，是要告诉他这个他已经这个前进勇士回到台湾之后呢，开始重新训练。今天下午呢，到这个台中当客座教练指导青棒的球员，他特别示范了他的招牌深卡球。但在风头上，难免被问到了这个关于阿基师的事件，他表情尴尬。亲自指导青棒球员秀出招牌深卡球，王建民大方传授绝招、力量、姿势，仔细解说。不止深卡球，还下场紧盯青棒球员动作，反复练习，亲身叮咛球员们，大大被鼓励。你要从基础的开始嘛，你再怎么练，最多的还是一些基础动作，所以基础动作是最重要的，然后能把你打下很好的基础的。回台的旅美强投王建民已经开始重训调整丢球练习，让身体调整到比赛状态。看到小球员，也让自己想起训练营时。只不过对于棒球，还是期盼2020年的东京奥运棒球可以回到奥运比赛。被移出了好几年了嘛，然后今年那在那东京奥运的时候，就是如果有机会再重返奥运的话，这是很好的。人在球场，但王建民和女子曾经的婚外情也不免在阿基师事件中被提及。有听过阿基师，可我不想认识。尴尬回应不知情，王建民指导青棒球员也中标，但难得回台勤加练习，在美职棒的第16个球季将和勇士队签下小联盟合约，期待争取开季第5号先发投手。记者陈广瑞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